第四届中信杯棒球锦标赛历经54场的淘汰赛，最终由新竹县中山国校与关西国中双双获得少棒组与青少棒组冠军。县长特别颁奖表扬，感谢小选手的努力，让新竹县在全国赛场上发光发热。那新竹县的小朋友都很可爱，都有本身的智慧能力都 OK 的，所以我们要制造多一点平台，让他能够发挥。所以呢，中信杯啊。锦标赛可以说是比赛的结果都能够达到如期的效果。把我排在担任后援，然后所以担任终结者压力会比较大一点，就把心理建设建立起来，就是说今天把我排到这么重要的位置，就是尽量去压制住。练习的过程辛苦，选手们更要在高压的赛场下拿出好的表现，带领小选手们迈向冠军之路。学生每一场比赛都其实都很关键，然后原本是输落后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学生在逆境当中，不断的突破自己。平常我要求会比较严格，或是他们比如有些事情做错了，或是动作做不好，会要求会比较严格。相反的，反而比赛的时候，会反而给他们就是没有什么压力，让他们轻松去打。新竹县从市区到偏乡，全方位的发展棒球运动，更与国外队伍比赛交流。本次获得双冠军，代表着长期的培训获得了最佳的成果，